大家。哦，这边全部是购物的，大家，你可以选车，选什么车？那比较大 right？ Thank you so much. Nice guy. 美啊，不美咩？美啊，我觉得美。哇，飞机 ？Where？ 哦。啊，我们来到那个，我们要去那个 night market， 没有开，大家。他们有event在这里。这间房间其实很不错嘛，很温暖。可爱吗？还是送这样一个，这样大个百合送这样吧。我们到了我们第一个景点，大家，粉红色的，看到吗？看不看到？Circus museums and the art museum. Okay. Thank you. 可以不要笑我吗？可以不要笑我吗？嘿，这是我们第一个，这个，到现在有点小恐怖，非常的鸡皮疙瘩。Is this the house of John and Marble? That's it. What's closed? That's the house of John and Mabel. Oh. That's it. 大家在做什么？在一堆屁股。屁股。嘿，你好。我是转世而来的，他没有在来。我们先别驾车，别驾车。我们现在来吃这一间，我们吃多高级啊！是嘞，有钱吗？还是去对面的人看一下，好多人大家。干杯！高分。感觉这样不会好。现在看里面，不知道是什么来的。最后我的一个大分。终于，来我尝尝。Delaware Parking Garage。人家学校，然后我们停在人家讲不能停的地方，因为这里没有地方停。看人家学校，太美了吧！这边吃 all you can eat。水有水喝，大家可以买这一间，它有水，还有很大份的。逮到烂掉是吗？大家？那好不好吃？耶！我们现在去这个亚基。到了，大家。好感动。
们要去哪里？Rainbow Spring， 好耶！我们现在到了。大家，我太怕了，我怕有鳄鱼。That one's already one. Gorgeous day. 很烫啊！豆豆啊！ Basically, totally untouched, unmaintained wilderness back here. Well, I do this one, and How tall are you? I 6'2"-ish. 6 feet 2 inches. 185。什么美景配帅哥？He's gonna start his career. Really? Do you really want to be a vlogger? Hopefully. 哦，可以蹭，这样我们是不是要给他多一点钱？你看刘乐真开始。 Small spring. Let me show you. You 开心吗你？有鱼啊，本来就有鱼啊。 Walking through here, she said, "Sam, is that a bear?" And she looks at it and over, and I was like, "No, Eleanor, there's no bears back." Not so exactly the same. Why so weird one? Hold on to this tree. 3, 拜。 2, 1. Were you looking forward to the alligators? 人鱼，我们准备看。 Beautiful. Excellent job. 我也去找你。Thank you so much. Of course. 看到有 Last time 我们 Go go let's go。哎呦，这是我们最后一次来沃尔玛了，好兴奋呐！快点聊啊，快点聊。讲到我们第一次来沃尔玛，我们是本着买那个裤来的，然后现在到最后我们是本着食物来的，排整排都是零食，我这边也是零食，零食，零食。很有，我们现在面临一个没有钱的状态，然后我朋友发疯了，我朋友说。 要爱自己，然后一直拿，然后讲没有钱，然后全部都是爱自己的表现。大家留言，我们买了多少钱？给我金子！最后一次，而且我们今天晚上要用500元，你觉得用到吗？用到。Microwave 就是不好吃啊，可是它好喝。 OK， 我们现在来到了奥乐，这是我们最后一重。接下来是之前奥乐的家。耶，我们现在到了不懂第几间店。哎，你买那个，我买这个。OK 啊。它也不便宜耶，好像。去马来西亚的骄傲，大家。来美国一定要吃 Chick-fil-A， 然后要选这个 Spicy Deluxe， 然后有薯条。 然后一个 burger。Last， 这个阿曼，拜拜。这个 order 不好，因为我们自己丢垃圾。拜拜，拜拜美国。我也想念你了。拜拜。这是我们最后一次来娃娃了。我们第一次的时候是在娃娃的，这次真的是要走了，大家。 最后一次来娃娃，我叫的是 oatmeal 的 oatmeal matcha， 其实不错喝，只是还有点甜。这里有超多不同的牛奶，然后这边也有超多的茶，还是有。这里是美国人的超爱，然后还有很多东西可以吃，可
是比较美国的 style 啦。这边有很多东西，然后他们推荐的是 quesadilla 是最多人喜欢，说好吃。然后里面有很多的口味，哇，这边也有。然后它还有别的，还有饮料什么的，超多。我叫了这个和 quesadilla， 他们说这是这里必备，然后它长这样，我也是第一次看，大家，我们一起来看。哇哇，好大份嘛！哇，两个是我想吃的。你们记得去那个机器按，然后。喂，不可以挑人这样的东西。哎呀，我们拿到一杯免费的大杯，还有一个免费的quesadilla。去机场，拜拜，拜拜，拜拜，US。机场。去前面吧。停了，到了我们。谢谢你，谢谢你。哇，第次有人来帮我们拿东西。Do you speak Spanish? 嗯，好。来，我帮你记录一下。成功，我也不知道成不成功。放去你的小杯哦。哎，可是好像我也有喂了，我小杯。Live update， 全部是50，太厉害哦，这个朋友。按。耶！要背，枕头很好，还有一个枕头，还有那个耳机，20分多，还有电视机。终于吃东西了，我要饿死了，开心吗？再想要不要吃小笼包？我们回去了，我们去了。也是牛肉饭，看起来就好难吃。到了大家。